嘿，朋友们，大家好，大家中午晚上好，这里呢是提阿菲罗，现在呢是美国西部时间6月29号的晚上，同时也是东八区时间6月30号的下午。我刚才呢录了一遍，正在说比特币在2万附近会不会跌下去呢？这个时候录到一半，我发现它跌下去了，那我就要把原生的这个部分重新来讲，好吧？那这个时候呢，我还是想快速的来到盘面，给大家去分析一下目前它到底在怎么走。我们先看一下日线级别的标普500，那么今天呢，实际上它跌下来之后呢，回补了这样的一个缺口，补了这样的一个缺口之后呢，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说，哦，它跌下来就是要补缺口，然后之后还会继续往上涨，所以说呢，有看到一些技术交易者在这个地方去买进，但是呢，我的一个观点呢，不认为这个地方是一个有效的支撑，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 ES 啊，这个呢也就是股指期货，那么它今天呢也在继续往下跌，我们可以看一下1小时级别它怎么走的，原先呢有一个看涨的一个楔形突破之后呢，重新跌回前高之后，然后呢就一直往下跌，一直往下跌，而且呢今天收盘后呢也跌了啊，接近1个点啊，那这个幅度还是蛮大的，好吧？那我们还是看回比特币的日线啊，那比特币呢是这个时候刚开始下跌的，实际上呢这个下跌实际上啊，这个我看一下，其实我今天有看一下这个盘口啊，就是说如果说整数位的抄底盘，如果之后跌破2万，可能一时半会上不来。其实这个呢，就是我的一个结论哈。就目前呢，就是多空韭菜的绞杀，没有意义啊。开单，为什么？因为在这个地方就是多空，这个地方呢，我永远是不觉得哈，应该在这边开多的哈。一直要提醒大家说，这个地方呢，有非常多的人呢，在你可以看抄底的资金非常多，所以说呢，它这个往下面跌呢，其实也不意外啊。其实今天呢，有做这样一个分析哈，就是好像呢就一些小麻雀哈，在这一条线这边撑住，它能撑住吗？在这边去做多吗？我说这是很残次的交易机会啊，这个呢是很不好的一个交易机会，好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确实也跌破了，为什么它会在这边撑一整天呢？那我们日线级别其实也没什么好看了啊，因为你可以看它确实就在一个下跌的一个趋势中，在一个前高点的一个假突破之后呢，走了一个2B 形态，那这个就是日线级别的一个颓势的确认，那我们老观众应该都是蛮熟悉的哦。然后呢，这个下面有一些支撑啊，就是其实它已经来到了，那我们来画一下，这下面有哪样的一些支撑呢？0.618快到了啊，然后呢这边呢也有个 point of control 啊，也就是说在19500，因为这样的一些位置呢是我非常记得的，也就是在这条线附近会不会有一些价格行为呢？但是我想要说这个2万整数位套的做多的人呢太多了，我觉得你还是可以谨慎一点哈，这个时候不要去盲目的说去刚跌下来就要去接飞刀啊。我看这个4小时级别这个线呢，我把这个4小时级别拿出来，实际上呢它其实今天呢它在一个我们来看一下，它应该是在一个日线级别，这个地方呢是有个日线级别，看到没有？19980，然后呢也是一个什么，也是一个2万整数位测，然后呢最后一个其实我是有写这样的一个稿件的哈，就是说这个地方呢确实是测试过很多次，然后呢那个重心呢也在下移，然后呢我想说这样的一次就是可能会往下面跌，结果它这个时候已经发生了啊，所以说我只是想把这个更多的是一个复盘，好吧？那我们来看1小时级别有哪样的一些信号告诉我们，它实际上这个我画在这里，你可以看到最后呢，它是回来抽一下 point of control， 然后呢没有往上站然后呢跌下来。你可以看在这样一个盘整区，也就2万以上的这个盘整在这一段时间盘整了之后呢，它连 point of control 都上不去。你可以看到这个边非常密集，很多人在这边去做多，所以说它后来涨不上去，因为很多人发现自己做错了，然后呢这个时候它要止损之后呢往下面跌，而且呢，实际上其实今天的这样一个美股期货一个市场，它已经给我们指明了方向，这个时候还要考虑去做多呢，我真的觉得你就是很明确，就是把方向做错了。实际上呢，这个呢是应该是十几分钟以前吧，十几分钟以前，我说这个期货呢，它已经率先跌破了，你可以看到是吗？它这个地方有一点像比特币2万的一个盘整区，但是呢，它已经率先跌破盘整区，比特币呢还在2万试探，因为很多人在赌2万是底，和他们之前赌
5万是底，4万是底，3万是底一样。那后来5万跌破了，4万跌破了，3万也跌破了，那么这个2万当然也会跌破哈，因为他们不肯放手了，让这个行情变得异常的无聊。然后呢，其实我想说的是，这时候呢，其实我的一个，其实在这个呢是我们比赛的一个小组就是我们目前呢仍然是华语区的第一，也是全球460支战队的第3名和第4名之间呢。然后呢，目前我们每天会给出这样的一些就是一些重要的一些级别哈。其实呢就是告诉你哈，哪样的一些地方会有一些阻力，或者说哪样的一些地方会有一些支撑。但是这些支撑呢，你可以看到在19980我这里写的是它这个地方呢已经测试过很多次，这个支撑呢已经很弱很弱。然后呢现在来到19500，是不是它在19500这边测试？但是我给的一个就是一个支撑呢，就是一个中性的一个态度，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未必能撑住但是呢它也确实是一个支撑。但是呢往上方这个阻力就是很强很强，就是任何时候往上涨的时候呢是一个做空的一个时机，好吧。然后呢在下面呢有哪样的一些支撑位接下来就比如说到19000可能就会变强。然后呢其实这几个数字就在19000附近。OK， 那这几个可以去关注。然后呢19500你可以去看一下，它可能会有一些非常超短线的一些反弹，但是呢我觉得如果说要考虑去做一个中长线，或者说至少是一个中线吧，持上1-2天左右的一个多单的话，我觉得还倾向于到19000这个整数位这个附近来看它的价格行为。然后再往下跌就是18024，就是原先我说这边呢可以考虑说有一个短多的一个机会的地方，因为它是一个前低点。这个前低点你可以去留意就如果说他把前低点假跌破，然后呢有大量的人开这样跌破单，然后这个时候再收回去，我肯定会在这里至少先开一个短线的多再说，好吧。那其实这个呢就比较明确，这个呢是2022年就是6月29号这样的一个每天早上的话给大家去做的一个更新，比赛期间都有的OK。然后呢其实告诉大家，就美股呢就是 SPX 就补足下方缺口后就是往上面弹，这次下跌就完全是补这个缺口，很多人是这样认为，就是补了这个缺口之后然后之后再继续上涨。但是呢我呢可能有不同的看法我是有不同的看法，我觉得它不只是说跌下来补这样一个缺口，我觉得它很可能还会继续再往下跌也就是说这个日线级别很多人觉得就是为了补这个缺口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缺口呢不一定，它可能还会往下跌。其实期货市场它已明确表态，缺口在这里，看到没有，它已经跌破了所以说那我们其实要对一个宏观的一个经济有一个把握就是对美股也有一个方向在，那这样子去做比特币的话可能会帮你就是少很多的一些无谓的一些思考。这个时候呢又是底这个时候有阴谋论这个时候有庄家在干嘛呀，实际上不是这个样子实际上这个走势非常非常的清晰量价时空都支持它这一次下跌，而且呢这一次我们也是提前做好了非常非常多的一些准备，而且呢前高假突破之后我们也是开了这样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空，那么这个时候继续持有就好，好吧。那实际上呢就是就是说倾向性，目前呢就早上的时候它是任何一个波动呢完全跟美股在一起，然后呢它既然跟随美股，然后在这个期货市场它率先做出了反应，几乎是提前呢有20分钟已经跌破了。那么比特币你能撑多久呢？是不是20分钟以后比特币也跌破了，是不是就是说这个2万整数位呢反复测试这个支撑呢越来越弱就是我说大趋势来说可能还没跌完，很多人在这个地方说这个呢是四浪到底了，或者说这个地方呢2万是一个整数位，肯定会继续反弹了。但是我想说的是这个地方还没跌完，要有耐心。那我原先说的没有跌完是指哪个东西来说的呢？那指的是我们原先你可以看前高点假突破等的，然后呢就是这样一个335浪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昨天画在这里，我们调整一下往下面拉一点3浪是这个样子 OK， 4浪就那么短暂，然后呢开启5浪，5浪会不会到19000这边来呢？
那我们明天再做一下调整。如果明天它确实到五浪这边来，那我们这一次的一个波浪呢，真的也是我们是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就画这样一个波浪的，所以说好像就确实是按照我们的剧本在走这个呢也没什么好意外。我们去分析行情，然后呢去制定计划，然后呢去执行计划，然后呢去赚钱，然后呢在比赛中获胜，就是如此的简单。好吧，然后呢，这个呢是艾略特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如果说我刚才还在想，如果说往上反弹谈到什么地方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开空的一个时机呢？那么也就是说，往上面谈到20500这一带这个原先是一个周线级别，测试过好多次，好多次。没有涨上去没有跌下去然后呢这个地方肯定会支撑主力互换位，但是呢这个时候我可能要说把它移动一下到19980这条线也就是说如果说它再往上涨到这个地方，你可以考虑再继续去做空 OK， 那这个就很明确了。那也就是说原来在支撑的时候不能做空，但是呢现在如果说同样的又到这样一个价格，那么这个支撑它就变为一个阻力，我们从交易的法则来说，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说它是一个反弹做空的一个点，好吧，那非常非常明确。那这个呢只是1小时级别，而且目前刚在走这个19500这样的一个 point control 能否撑住了，你可以看到所以说你如果在这边插针的话，你如果设定止损的话，你可以看你可能会爆仓的你如果说杠杆非常非常高的话，所以说这些地方我会关注价格行为。从目前来说呢，只有一根 K 线，我什么都得不出来，我肯定要等到第二根第三根 K 线的时候呢，我才有这样的一个决定这个地方能不能做一个超短线的一个多，否则的话我还是非常非常有耐心的让它往下面再跌。你可以看这样的一些支撑位画的很密集的，然后跌破了这个日线这边，然后这个 point of control 我觉得是比较弱的然后有一个紫色的线，然后呢再往下面跌，我觉得这些地方呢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强，然后我会去关注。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就是如果说有空单的，你可以去做一些平仓的一些动作，但是也不是如果说没有看到强势的信号，你不一定要全部的去平仓，好不好？因为目前的美股它还是在一个往下走，那我们方向确定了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去继续去持有，然后就好了。其实这个时候呢，去找一些山寨币的做空的一些机会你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完美的一些山寨币的一些做空机会，你可以看到这是我原先画的这条线支撑位，是不是？然后支撑位跌破很多大家可以去看就是说我想告诉大家就是接下来呢山寨币可能会跌的比比特币要凶的很多。那这个呢大家记得有段时间就是比特币在跌，山寨币呢反而不跌，或者说 ETH 不跌，那是因为什么原因呢？那是因为就是说ETH 对比特币的汇率呢它重新站回原来的这一个区域内，然后你可以看到原来是一个支撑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地方放大，你看支撑测试过很多次，然后它拉上去，这个时候呢表明ETH 和山寨币呢显得有点强势，在任何一次稍微有一点点上涨的时候呢，很多人就觉得牛回来了。这个时候他们喜欢用一个词叫布局这个时候你要布局什么山寨币，朋友，你这不是布局，你这个呢就是赌就是赌，你一定要明白，不要用这种布局这种词呢改变你做这个事情的一个性质。它其实就赌着去买一些山寨币，这个什么布局呢一涨上来，然后呢 ETH 就更加强势，山寨币就更加强势，那比特币资金都到山寨币去了，那么资金跟不上，那比特币能不跌吗？是不是那目前呢它又从这个上面跌回了支撑主力互换位的下面，那么接下来 ETH 也好，还是就是各种山寨币也好，可能会跌的比比特币要猛得多那我们来看一下 ETH 原先它是在怎么走。那实际上呢 ETH 在这样的一个反弹了之后，我在这边有画一个1224我不知道这是为什么会在这边画应该是一个重要的一个级别 OK 可能前几期有讲过那我想告诉大家就是这个地方呢是我们前一期的时候有和大家说的也就是说它在这边呢走一个下降的楔形，下降楔形突破之后呢，我当时有提醒说你要留意真假突破就是很多人好像只懂得说真突破或者怎么样，实际上你要去关注熊市的假突破。你可以看到
然后突破到这个地方呢，当然你如果说是一个懂得斜波的一个左侧交易者，你可能会选择在这个地方就直接去关注15分钟级别。你可以看到这边呢实际上有个0.886，这个地方呢是有个斜波，然后后来呢把这样的一些人的止损打掉之后呢，就开始了一个2B 看跌。那这个呢就是小时间周期来看就是一个非常衰竭的一个信号，这个呢是一个完美的一个左侧的开空点。然后右侧呢我说你要去留意真假突破，你可以看到突破之后呢一个假突破，然后呢一根线，然后马上一个2B 看跌吞没，从这个地方开仓到现在呢也是有蛮不错的一个收益了，是不是？好吧，那其实呢真的这个市场呢非常符合技术分析大家呢在多多的学习，好吧？那今天呢我觉得可能就会这样子就是这样讲然后呢我想说这个2万呢可能会形成原先的那样的一种就是形成4万3万，也就是说原来跌下来4万之后呢，4万就形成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阻力，跌下来3万之后呢，3万形成了一个阻力。那么比特币也是一样就是说现在失去2万之后呢做空我觉得反弹做空是一个策略，然后呢做多我目前就是想要等到更低的地方，然后呢一定要看到价格行为OK， 也就是说18964.5 Bybit 的 USDT 货币对，然后呢18024这样的一些地方我等一等，永远不要考虑去挂单这个就是一个接飞刀的一个行为，好吧？那今天呢就更新到这里，然后我们明天再见，好朋友们再见，拜拜。